来，你去。哇，这个风又这么大。今天早饭紫米粥，然后这个土豆饼是我昨天点的，然后我妈今天早上起来弄的，然后炒了个菜。吃饭啦！炒鱼，豆腐皮，山药炒木耳，然后冬瓜汤。柚子是不是啊？啊？吃那些嘛也行，他们少吃的。这可能是蛮好吃。现在这花好吃的，但是价格。买吃嘛这个的，这个你可能鱼要进行这个点。肯定怕是一些可以点鱼的点鱼的。像你这小朋友太少了啊！好了，我不会跟讲了，已经那个这个柚子是过期的。我们这个保寿鸡仁堂的面膜哈，保1个班1个小时是没有问题的，睡醒再来啊！电话卡也是碰好穿，电话卡也是碰好穿的，反正肤色好看啊，宝贝。冰箱封到啦，罩子啊。这个这块和家里冰箱放不下，然后这个角落刚好拿来放这个冰柜，今天刚买来的。什么的，这样子能放很多东西哦。起来，看咱们剪得出来，剪不出我们就先不要了，先把这个拿来。要已经剪不起来。妈的，这碗菜我现在门口去啦。啊，这个，要给东西了哈。这方冰哪里来的方冰？小熨斗装垃圾的那个，另外一个呢？另外一个呢？装垃圾的那个水拿来。他不穿，那我跟阿布一人穿一只好不好？好。一人穿一只哈。啊，不要了，那你给你拿着好不好？妈妈呢？我给他背着吧。你都拿了小姐姐的车，滑板车，骑。以前都不会骑的哈，现在都已经自己会骑了。耶！你小屁股，你小屁股打打。这个2个装一个1个装好了。这个。哇，这2个很重嘞。买了3个红心柚，然后1点梨，买了2个蓝莓，消费92.8块。